皇家看台摔倒这一刻，羽生更完美。4A 落地失败，奥运三连冠梦碎，羽生结弦输了。哦不对，羽生结弦没有输，羽生结弦赢了。这个美人身上又增添了一种美悲壮美，有种美感是与生俱来的，别人只能艳羡。这句话似乎用在羽生结弦身上合适，他在比赛中的每一个肢体语言都如此不俗，人们搜尽了溢美之词，赞叹他清俊的容颜和轻柔的身姿。他俯身掠过冰面一刻，在铁石心肠的观众内心都会融化。不过世上真有天生的美，事实可能并非如此。羽生结弦真的不是天造地设的半神人，家境一般的羽生结弦从萌萌小娃变成花滑男神的过程，走的绝对是一条最艰难的路。这条路上最宝贵的东西是别人都在激动地尖叫着欣赏他的美，而他永远在内心笃定地创造美。我要参加奥运会。2002年，当时只有8岁，上小学2年级的羽生结弦在第一次面对电视台采访时如此说道。羽生结弦出生在日本仙台一个并不富裕的家庭中，父亲是当地一所高中的棒球老师，母亲则是家庭主妇。羽生结弦还有一个大他几岁的姐姐，父亲以微薄的收入养活一家四口，仿佛命中注定与冰雪结缘一般。在4岁的时候，羽生结弦被姐姐带到了滑冰场，最初他并没有表现出对滑冰有很大兴趣，甚至不能理解大家为什么围着滑冰场一直转圈。在姐姐训练时，他则在冰场周围与同龄的小朋友嬉笑玩闹。当羽生结弦第一次穿上冰鞋站到冰场上，就像鱼儿回到了大海。山田教练对他称赞不已，我从未见过如此有天赋的孩子。在别人还在战战兢兢不敢迈步时，羽生则在冰上疾走，哪怕摔倒也会马上爬起来继续跑。每一个优秀运动员都会有不害怕的特质，这种特质多是后天培养的，但对于羽生结弦来说，这仿佛像是刻在骨子里的一样，一次次的跌倒再爬起。在他的言语里，也只不过是童年的一桩趣事。提及羽生结弦那无与伦比的天赋的同时，他的每一任教练都会提到他的淘气、幼稚。在很小的时候，羽生就是小团体里的孩子王，经常带着小伙伴们在操场上一玩就是一下午。当时日本的小学生都痴迷于奥特曼与棒球，羽生结弦也不例外，经常不去训练，而在操场上打棒球或者玩奥特曼打怪兽的游戏。他的父母以及山田教练经常斥责他，不想练下去的话就趁早放弃吧，你要是再淘气的话，就把你扔到山里被山鬼吃掉。在成名后接受采访时，羽生结弦表示依然很害怕山，经常会做噩梦被山鬼吃掉。但正是父亲以及教练这种严格的教育，造就了羽生坚韧不屈的个性。在遇到比赛失利或是伤病等挫折时，他永远是打不倒的那个斗士。羽生结弦出生的小城市仙台并不像东京大阪一样繁华，它只不过是日本平平无奇的古城之一。仙台唯一能被中国冰迷们熟知的一面，或许只是著名小说家鲁迅先生曾在仙台的东北大学学习过。这座充满学术气息的小城，在日本泡沫经济破裂后也受到了重创，羽生结弦小时候训练的冰场也曾受到影响，被迫关停了一段时间。在冰场被关停的日子里，羽生结弦不得不去更远的冰场训练。这段时间，羽生的进步停滞了，让这个只爱在比赛中出风头而不喜欢训练的男孩明白了训练的重要，从此之后拼命训练。2011年的日本大地震摧毁了许多诸如福岛、仙台这样的沿海城市，在震后的卫星图能看到，这次巨大的地震甚至在仙台的土地上撕开了一个缺口，没有训练场地，就把表演赛当作训练，在比赛中不停地磨练自己的技术，而这些有商业性质的比赛，则让羽生的知名度在日本大增，世界上更多的人注意到了这个在冰场上翩翩起舞的少年，更大的名气意味着可以获得更多的赞助商。对羽生结弦来说，这无疑是减轻家庭负担的最好方式。此前，仅凭自己个人的赞助以及父亲的收入，羽生仅仅刚刚够付得起训练的场地费和请教练的钱。最困难的时候，甚至连比赛服都是羽生结弦的妈妈给他制作的。在羽生结弦的职业生涯中，伤病也是与他如影随形的魔咒。上小学后，羽生结弦便把参加奥运会拿奥运会金牌常常挂在嘴边。小时候，他一天的训练量往往是别的小朋友一周才能完成，反复的跳跃练习也使得羽生结弦的脚踝往往在一天内要承受累积数吨的压力。他右脚踝的顽疾也是从那时开始的，这是一门研究人体特征，从而制造出符合人类使用习惯的物品，或者减少某些动作，以降低对人体造成物理损伤的学科。早稻田大学是日本数一数二的高级学府，没有通过体育特长生入学的羽生结弦算得上是不折不扣的学霸。他通过大学的课程研究自己的每一次跳跃，通过计算来选出
对自己身体伤害最小而不影响动作美感的起跳角度。起跳力量 NHK 的纪录片曝光了羽生结弦的一天，与其他花滑运动员相比，羽生结弦的训练量往往只是别人的一半，但他的训练效果却远远好于别人。在训练之余，羽生结弦继续在网上完成大学课程，与教练组讨论训练内容，还会精心挑选之后比赛要穿的服装，处理舞曲编排等一系列琐碎杂事。因为伤病以及年龄的限制，或许羽生结弦已无法像年轻选手一样每天投入近10个小时的时间进行训练，但他在训练场之外的努力依然在起着效用。27岁对于花滑运动员来说已属老将，是不得不考虑即将退役的年纪，羽生结弦却依旧能在比赛中并保持着绝对的统治力。科学化的训练、饮食安排等等，是这位花滑王子依旧能向更高的舞台、更难的动作发起冲击的原因。在全日选拔大会赛前热身的羽生结弦，2021年日本媒体找到了8位音乐人观看羽生结弦的几场经典比赛，其中包括了他在平昌冬奥会上的惊人表演。塞麦这首音乐最初被用在电影阴阳师中，讲述神自然与人和谐的共存。在普遍使用西方古典音乐做比赛配乐的花滑界，从没有人敢挑战用这种东方旋律来演绎作品。对于羽生结弦在冰场的美，或许最适合用中国古诗词来形容，容颜如玉，身姿如松，翩若惊鸿，宛若游龙戏的石青桃花面，从此阡陌多暖春。中国解说员口中念出的这些句子和羽生搭配起来，被津津乐道。羽生结弦是属于花样滑冰的，花样滑冰也是属于羽生结弦的。每当诸如此类的话用在某位运动员身上，就足以证明他在某些方面彻彻底底改变了这项运动。一路走来，羽生结弦已成为了花滑界的大魔王，在他的整个职业生涯中并没有遇到难以击败的对手或是没能拿下的锦标，但他心中则一直有个四周半跳的梦。这句话深深影响了当时还在上小学的羽生结弦，并把能完美完成所有的四周跳当成整个职业生涯的最高目标。但四周跳中最难的便是四周半跳，至今也没人可以在赛场上完美演绎过。不愿带着未完成的梦想退役，或许是支撑他的精神支柱。 NHK 记者在采访完羽生结弦后表示，如果能在北京冬奥会上完成了梦寐以求的四周半跳，大多数选手都会选择将这个动作当成职业生涯的休止符，选择急流勇退，成为花滑历史上的第一人。但羽生可能并不会这样，他是一个不会对已经完成动作满足的人，一直向生涯下一个里程碑发起冲击的羽生结弦，最后的结果都知道了。羽生没能在北京实现完美的四周半，急流勇退，要变成英雄迟暮。再说一次，当然不。